勇士行销团队所提供给大家的。再来，我们从教练团队来说，恭喜，再来，再来。好，我们的队长领队所准备的礼物在现场没有，记得中场不要离开。我们今天我们的事情，队长来准备他的礼物。听说大概这么厚吧，这么厚，那是什么东西？大家去想象一下。请提醒大家，提醒大家，真的不要离开。圣诞节你为什么需要这么厚的东西？快抽完了，快抽完了。5、1、3、9，接着是Mark的礼物，来，我们请来一起。帮我抽一张。对啊。Mark，我准备的礼物，得体是。三号码，如果你们没有抽到，也不捐赠寄送。记得在今天比赛结束之前离开场内之前，要记得到12月份的门票已经来到。